正与世在缠绕，血与泪承载着荣耀，剑一晃，速让江山动摇。爱恨之间，总消磨着万世尘缘，真邪执念就在一线之间，古今豪杰，三秋一生傲骨冷冽。回首看，一身红红烈。中暧昧，错与对中徘徊，亏与被隐藏着豪杰，与一笑洗尽铅华污秽。爱恨之间，总烙印着宿命誓言，正邪执念转眼灰飞烟灭，侠盗之间唯一不能轻易妥协。回首看，一身轰轰烈烈，一开始就一路为了复仇，我爹一直把我当成是复仇的工具。他逼着我吃断情丹，不允许我有自己的想法，也不容许我有自己的情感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都是靠着仇恨来支撑着自己活下去。可是如今，如今这一切竟然是一个骗局。你让我今后该怎么走下去？还有我娘，她答应过我会陪在我身边的，可是她为什么还是要离开我？本来我以为这次我终于可以不用再这么孤孤单单一个人了。你不孤单，前辈一定还会在某个地方守护着你。我不要他躲在暗处，我希望他可以堂堂正正地陪在我身边。一定会有这么一天的，只要有机会，他一定会回到你的身边。兔妹这一走，我爹肯定会收到消息攻上山来。丁毅，你们该走了。要走我们一起走。不行，我还有些事情需要和我爹说。不行，他上次强行带你回阴风谷，差点伤害了你，天知道他这次还会对你做什么。我带你走，我不会让他伤害你。丁毅，我逃腻了，也躲烦了，有些事情是逃不掉的，有些人是你躲不过的。问题就在那里，我必须要学会自己去面对。我答应过你，一起生一起死。我们谁也不会死，不要再轻易说这个字。你还有未完成的任务，等我们各自了却了心愿，终会比肩同行。
你真的就是紫影剑的剑灵？怎么长得这么丑啊？哼，只是因为我比幽冥剑难看，你们就认为我是坏人是吗？这是目光短浅。当年凡人就是被幽冥剑的外表所迷惑，才会被他的剑气所伤。想不到过了百年了，竟然一点长进都没有。我等以貌取人，才会被幽冥剑所骗。多谢前辈教导。参见主人。前辈为何喊我主人啊？因为你是他的主人。这个是小张的东西。这符内的阵法是一道禁制，只会保护佩戴者一人，里面缝制的是一枚灵药。绿袍助幽冥剑脱困，我被赶出剑窟，几乎灰飞烟灭，幸亏得到了这枚灵药，我的伤口才得以痊愈。所以小张把它送给师姐，是希望她能够在危难的时候保护你。既然幽冥剑已经被几位消灭，我没有再镇守这里的必要了。我不喜欢欠人情，既然你是灵符的主人，我愿意代替此符保护你一生一世。想不到促使紫影剑归顺的原因，竟然是小张对师姐的一番心意。这毕竟是小张帮助你的一片心意，我们不能忘恩负义，留着吧。那这幽冥剑该怎么办呢？这把剑虽然已经失灵了，但邪气太重，还是带回蜀山封印起来比较妥当。参见宗主。副宗主回来没有？还没消息吗？启禀宗主，副宗主他失踪了。那丁颖呢？他也失踪了。我们几个监视他的兄弟翻遍了山地，也没有找到他们的踪迹。该死！爹，停手吧。全都退下。是。哎呦，看样子五鬼果然是信不过，他终究还是把你给放了。爹，请您放过丁颖，就算是成全女儿。我上官景国的女儿，不该是那种为了男人就寻死觅活的女人。看样子我没把你教好，你没学会冷血跟绝情。您就是为了教我这些，所以才一直向我隐瞒娘还活着的事实吗？我在监视里都看到了一切。爹，这么多年以来娘一直流落在外，但是她心里一直都记挂着您。可是您为什么始终都不愿意见她？为什么要跟土妹在一起？别拿土妹跟你娘相提并论。那我呢？您把我当成女儿过吗？你为什么一直告诉我娘已经死了？为什么一直在骗我？这24年来
您在我耳边说的最多的两个字就是复仇。可是，您到底是在骗我，还是在骗您自己？别再说了。你娘对我而言，确实算是死了。爹，您知道娘这些年都在做些什么吗？她在四处救人，就是为了弥补你犯的错，造的孽。可是你在做什么？你在辜负她，你在杀人！放肆！这么多年不想你娘吗？你知道两个人活在这世上，连见个面说句话都是妄想是什么感觉？我这样活着，跟死又有什么不同？爹，玉儿的命是您给的，就算您杀了玉儿，玉儿也绝无怨言。玉儿只是不希望爹越陷越深，玉儿只是希望你能够跟娘团聚。比现在更痛苦。爹答应你，早晚有一天一定会让你跟你娘团聚的。回去吧。我不走。耽误了这么久，我们得快一点了。嗯，是啊。大师兄，你怎么了？啊！受伤了，不是我，是丁毅。静怡，帮忙啊！大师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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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丁大哥，静怡，你去哪儿？我要去找丁大哥。不行，你现在不能去。为什么不行？他在等我们，他一定还没有死。我要去找他。青云，你听我说，魔宗的人马上就要来了，绝对不能让神剑落入他们的手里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啊！我们现在回蜀山，一切从长计议，好不好？那丁大哥怎么办？放心吧，丁云体内有赤魂石，他一定不会有事的啊！快走，走啊！丁云，为什么？你娘真是用心良苦，当初她为了救丁毅，趁我受伤的时候，在我跟丁毅身上下了融血之阵，将我跟他的血脉连在一起。只有丁毅受了伤，就会同等对应到我身上。丁毅若死了，我也会死。真正想救的是那个丁颖吧？女儿的确放不下丁颖，但也同样割舍不下爹。
玉儿从小就没有娘亲，是爹您一手把我养大，教我武功。这条冰魄寒鞭也是爹亲手送给我的，你生我养我，对我就是最大的恩情。无论您如何待我，您在女儿的心里永远都是最重要的人，绝不会变。爹曾经答应过你娘要好好的照顾你，可是爹派你去做的那些事真的是迫不得已，这么多年爹对不起你。爹，这么多年你一直对女儿冷面冷心，可是女儿心里知道您貌似无情，其实却是最至情。女儿心里也明白，作为儿女为爹娘尽心尽孝也是无可厚非，您让玉儿所做的一切只不过是出于您对娘的爱还有执念，所以爹你应该最理解女儿的心思，女儿所求的只是和心爱之人相守。你果然还是要去找丁毅。爹，您告诉我，既然娘没有死，您为什么一定要去丁毅身上的赤魂石？我不能告诉你，就算今天你娘在，她也不会告诉你。你就真的这么信不过你爹的话吗？爹，您从来都没有对我说过实话，从小到大我一直生活在谎言里，太累了。女儿只是想求一个明白，只想找到一个两全的办法。根本就没有两全的办法。如果爹不说，那女儿也没有什么办法。不过既然娘还活着，那爹应该不需要吃魂食了吧？等我救丁颖回来，就去找娘，劝她回来。从小到大女儿只是想尝一尝一家团圆的滋味，盼爹好自为之，别坏了女儿最后的一点念想。如若不然，今天的三叩首就是女儿对爹最后的情分。素音，我所做的一切为何谁都不明白？你不理解我，诸葛与我背叛我，如今连玉儿也离我而去，我何尝不希望能够一家团聚？可是你让我如何告诉玉儿，他所渴望的两全根本就是幻想。你让我怎么逼他在你和丁颖之间，娘亲和爱人之间做一个两难的选择？既然如此，哪怕让他恨我，
我也要让他的心变得又冷又硬。只有这样，他才能不再受痛苦的煎熬。找到你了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我是不是快死了？这是不是我的幻觉？不是幻觉，放心。有我在，我不会让你有事的。丁爷，丁爷，我带你走。坚持住，想办法救你的。我之前被土霸强行袭去赤魂石，又被丹尘子所杀。我知道我体内的赤魂石已经开始反噬，我抵挡不住了。或许这就是我逃不过的命运。你不可以死，你答应过我的，你的命是我的。如果你敢死的话，我于无心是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你再好好想想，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办法？血影刀是我蜀山的前辈为压制赤魂石而专门打造的，也只有拥有赤魂石之人才能够使用它。只可惜在当年乱世的时候丢失了。如果你找到血影刀，对你炼化赤魂石也是大有帮助。血影刀，血影刀，妙玉师伯和掌门曾经说过，我体内的赤魂石之力，通则不痛，不痛则痛，一定要血影刀来疏通我体内的郁结。只是可能已经来不及找到它了。我知道血影刀在哪儿，我带你回阴风谷。玉儿，你跟你爹已经闹翻了，好不容易才逃出来，你不能回去。这件事你不用担心。现在唯一需要做的，
就是治好你的伤，陪我好好的活下去。宗主，属下无能，丁隐被大小姐救走了。什么？属下无能，求宗主饶命！属下无能，求宗主饶命！属下无能，求宗主饶命！属下无能！滚！是。副宗主，参见副宗主。现在才回来，既然计划已经失败，被丁隐看出破绽，你为什么不回来禀报？先下去养伤吧，后面的事情我会自己解决。你能回答我一个问题吗？现在不是时候。不要逃避我，必须是现在。你只要给我一个答案，那我以后绝对不会再烦你。你还顶着这张脸干什么？我化成这个样子的时候，心里还是惦记着你。前辈是有心事吗？这些年我一直都陪在他的身边，我本以为只要我拼命地对他好，就能弥补他心中的缺憾，可是好像不是这样。你看见这个样子的我，心里到底在想谁？你知道他最深情的一次看我是什么时候吗？就是让我易容成你的样子。我从来都没有见过他用这种眼神看我，那一刻我真的以为在他的心里是有我的。现在我才知道，他看的根本就不是我。景我，为什么这次你特意让我假扮成这个女人？你跟他到底是什么关系？说过了，他对丁隐有恩，这一切都是为了引丁隐入局。那为什么于无心会喊他娘？为什么他会知道这么多过去的事情？为什么他的名字不是素手一心，而是素音？就是你的师妹和心上人，那个24年前就死了的素音。我无话可说。无话可说？上官景我，你是不是能够给我一个解释？你流落天域被我救起的时候，你说素云已经死了，那为什么她现在还活在世上？
还活着，是不是？他骗我的。你一直真心在我身边，对不对？你只要点个头，我就相信你。我会忘记今天的一切，回天宇跟你重新开始。我好不容易才走到这一步，我不可能回去。你说的没错，素英没死，她确实一直还都活着。你为什么要骗我？我如果不这么说的话，我早就死在屠霸的魔宫外面。原来这一切都是真的，他说的都是真的。那在你的心里，是不是一直只有他？是。那我叫你之后，你为什么不立刻滚？为什么还要缠着我？为什么还在我身边，让我觉得有机会得到你？因为我需要你。需要我？还是需要天宇的势力？又或者说，你利用我，根本就是为了那个素英。屠梅，说实话。为了素英，我必须要拿到赤魂石。可是我一个人势单力薄，我必须要有人扶持我，才能够重回中原。你一切都是为了那个素英，那我算什么？那我这24年来为你尽心尽力，又算什么？我从来没有给过你任何承诺。这一切都是你一厢情愿。没错，是我一厢情愿。24年前，你明明已经欺骗过我一次，后来在天域又遇到了你，我却愿意赌上一切再相信你一次。我以为没了素英，你的身边就只有我一个女人，我为你扶植势力，建立神宗，陪你闯过封印，回到中原。我以为只要再多一点时间，再为你多走一点，总有一天我会融化你的心。怎么也想不到，你的心根本就是千年寒冰所作。事到如今，你知道了一切。如果你要回到天域寻找屠霸，我绝不会拦你。听我。为了你，我已经背叛了大哥，我还
还有什么脸面回去找他？当初他提醒过我，不要相信你，你们这种人只会玩弄人心。我早就应该听他的，不应该相信你。我早就应该杀了你。你疯了吗？你根本赢不了我。上官瑾我，我爱了你一辈子，守了你一辈子，等了你一辈子，你却骗了我一辈子。我不要和其他的女人分享你，如果我得不到你，我宁可不要。江山动摇，爱恨之间总消磨着万世尘缘，真邪执念就在一线之间，古今豪杰但求一生傲骨冷冽。回首看，你为什么要故意受我这刀？我从来没有试过躺在你的怀里说话，这种感觉真好。就算现在死了也值得了。雨堆中徘徊，紧握，雨被隐藏着，你还是关心我的，对不对？
你能不能告诉我实话？你我之间真的只有利用？你对我一点真心也没有吗？对不起，你来晚了一步，我的心只有那么大，却早已装满了素英。我要告诉你一个秘密，其实我们曾经也有过一个孩子，他走了，就这样没了。假如你我的孩子能够顺利出生的话，我们两个人的结局会不会不一样？不禁豪杰，但求一生傲骨冷冽，回首看一生轰轰烈烈，爱恨之间总烙印着宿命誓言，正邪之念转眼灰飞烟灭，侠盗之间唯一不能轻易妥协，回首看一生轰承诺